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呢，我被很多人都问到这个我的眉毛是怎么画的。我发现很多人都对自己的眉形啊，或者是画眉毛的方法呢，都有疑问。所以呢，我在这里，给大家简单快速的演示一下我就是如何画自己的眉毛的。那首先呢，给大家先说明一下，就是现在呢比较流行比较粗一点的眉毛，不要太上。挑，如果是细的话，上挑的话就容易显得不温柔，就有点凶悍的感觉啊。所以呢，如果大家已经习惯那样的眉形呢，可以尝试一下我这种比较粗一点的啊，不用那么高挑一点的眉形，这样呢会看上去比较年轻一点，活力一点，也比较温柔一点。好，那今天呢我已经把妆化了，那下面呢我就把那个眉毛给它擦了，然后呢重新呢再画一次。好，眉毛上面的颜色呢，我已经全部卸下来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一步一步的来演示一下我是如何画眉毛的。好，那我们在画眉毛之前呢，首先呢要把自己的眉形修出来啊。我之前的眉毛呢，就是我自然的眉毛呢，是有点带八字眉哈，就是我的眉毛就是往下长，就看上去怎么讲？比较不开心吧，看上去有点愁眉苦脸的感觉，所以呢，我把下面的眉毛这个地方呢全部都修掉了。然后呢，我这上面是没有眉毛的，所以我就加一点颜色往上去，稍微把我的那个整个的面容往上挑一点，但是不能太挑哈。好，当你把自己的眉形修好之后呢，就是把自己的一些杂眉去掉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来重新塑造我们的眉形了。那一般来说呢，我们眉毛的颜色呢，基本上要和头发的颜色一致，或者是稍微深1到2度，不要太黑哈。如果太黑的话呢，就显得比较凶悍了啊。我们稍微画温柔一点的，那这里呢，一般最常见的就是用咖啡色。当然也要看你的头发是染成什么颜色，或者是你的头发本身是什么颜色哈。如果是黑色的话呢，尽量选，灰灰一点的，或者是深棕色的可以。如果你的头发呢是漂染得很黄很黄呢，就尽量了，就是把颜色选浅一点。之前呢我都是用眉笔画，然后我发现我用眉笔画画得比较生硬哈。我的化妆师老师的技术太高超了，我画不来。我还是比较喜欢用那个眉粉来画，因为眉粉我觉得画的还是比较自然一点。如果拿我自己做模特的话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眉眼间距呢是比较宽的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用什么小诀窍呢？OK，我拉近一下，好，我们需要一把斜角刷。就像这样子的一把斜角刷，这是我自己的牌子。然后，选一个眉粉，自己的眉粉呢，或者是哑光的眼影都是可以的。然后我们蘸取一点眉粉。好，我们画眉毛最重要的一点呢，就是下面这根线哈。一定要清晰，就是下面的这一根线呢，比较稍微要重一点，比较浓一点，上面呢要虚一点。然后呢，我喜欢这样子画哈，就是先画一根线，轻轻的啊，不要太重了，先画一根线，就是把下面这根线描绘出来，先不要管其他的啊，先把这根线描好。描好之后啊，我们后面没有眉毛呢，要把那个线给它拖出来。好，这根线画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把这根线给它晕开，就是往上晕，就是顺着眉毛生长的方向晕开。
好，这个地方有个缺口，我们就要补一个缺口，把那个缺口给它补上去。顺着眉毛的生长方向，这样的话呢，画出来的眉形比较自然。这是大概的哈，然后我们继续把这个眉形呢，轮廓呢给它清晰一点点。一定要轻哈，那个大家的手不要太重，太重了的话呢就浓了。然后呢，眉头呢尽量的画淡一点。我们如果刷子上还有那个眉粉呢，拿一张纸巾把那个颜色呢给它去掉。然后呢，慢慢的利用本来眉毛上还有的一些眉粉，给它晕开一下。反正大家记住一点，就是下面这根线我们下面不能有任何东西。如果万一呢，你下面呢就是没有画干净哈，就是稍微画脏了一点点的，没有那么清晰呢，我们用一个随便用一个什么眼线刷呀，或者是遮瑕刷呀，我们蘸一点点那个粉底液，我随便拿个粉底液啊，随便拿个粉底液，我们蘸取一点点粉底，然后呢把这下面这根线给它擦干净一样，就是用那个粉底来擦。我是说万一没画干净哈，这根线。好，用笔的另外一端将那个粉底给它晕开，那你这根线呢也会非常的清晰。把眉毛画立体呢，不是说一根哈，就是从前到后都是一个颜色哈。其实如果你要把眉毛画得很立体的话呢，我们有三个颜色。眉头的颜色呢是最浅的，然后眉峰呢这个地方呢是最深的，然后到眉尾呢然后要变浅一点，就是最深是在这里，然后第二个颜色，然后最浅的是眉头，这样的呢画出来的眉毛呢就比较有立体感。好，这个眉毛呢基本上呢差不多就画完了，但是呢如果你想要求的更完美的，就是这个眉毛更加的自然呢，我们在眉头这个下方这一点呢稍微打一点点的那个阴影，看上去呢以那个鼻梁的这个地方鼻侧影相连接呢，这样的话呢会更好看。当然了，你可以省去这一点，如果你不想这么画的话，大家拿一个晕染刷或者是一个小的刷子啊，蘸取一个肤色哈，就是大概是这个肤色的颜色，或者是比那个肤色稍微深一点点的颜色都 OK 的。好，我们将眉头这地方啊，顺着鼻梁呢稍微打一点点阴影，一点点哈，这样的话呢我们可以将鼻梁呢看上去呢 打高一点，也同时呢拉近了两眼之间的距离，因为我的两眼间距比较开哈，一般就是鼻梁不高的人都是两眼间距比较开的，那这样打一点点阴影呢会将两眼的间距稍微拉近一点，轻轻的。好，那这是之前的，然后这是之后的，大家可以对比看一下。打出来都非常的自然，就是眉毛眉形画出来的比较自然，不像就是有些人就是画的就是一根黑哈，就是看就特别不自然。然后呢我再把这边给它补上。
一般来说哈，就是没有任何人的眉毛两边都是长得一样的，所以说尽量哈把自己两边眉毛画一样，但是绝对不可能是100%一样的，尽量把它画到一致就可以。好，我再演示一次哈，眉眼间距比较宽，我们呢把那个底线哈给它拉下来一点，你看我这里是没有眉毛的，我们可以将这个眉粉的底线拉下来。马上呢，我们的眉毛的那个底线呢就到这里来了，而不是在上面。然后呢，两眼的那个间距呢就稍微拉近了一点。我们把这个底线画好，轻轻的啊，手不要太重。好，底线画完之后呢，再把那个眉粉由底线往上顺着眉毛的生长方向晕开。眉峰的位置呢，颜色稍微深一点。然后呢，自己看一下镜子两边的眉毛的有没有对称，不对称的话呢，然后再进行修改。好，最后一步。好，如果就是大家这根底线呢已经很干净了，就不需要用粉底再去修补了。好，然后呢再将那个眉头打一点点阴影，给它鼻梁给连接起来，将我们的两眼间距拉近，同时呢也可以把自己的鼻梁打得显得很稍微高一点点。如果你的鼻梁已经很高了呢，把这一步省去，不用打这一步。但是我们的鼻梁不高哈，两眼间距又开。如果颜色太深了的话，轻轻的用手指啊给它稍微晕开一下，就没有那么深了，看上去呢就自然了。好，基本上呢每天我都是以这种小诀窍呢来给自己画眉毛的，当然了你也要根据自己的眼型、眉型、脸型来设计不同的眉毛哈。如果你的眉眼间距呢是比较近的话呢，那我们就不要往下拉了，那我们的颜色呢可以就是往上画，把眉眼间距拉开一点。如果你的眉眼间距宽的，就可以以我这种方法将那个底线呢画下一点，眉头拉低了，那个眉峰就自然高了。没有必要呢完全呢就是把眉毛就是拔的只剩下一个眉头哈，然后全部往上画。基本上呢日系妆呢是喜欢这样子的，只是说我觉得我这种方法呢会比较自然一点，眉头拉低，眉峰就自然高了。好，希望这个视频呢对某些人有帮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 Bye guys。